来到11节的感动时刻，今天要带您到金山老街品尝绵绵冰。金山老街上这一家绵绵冰业者可以说已经是全省闻名了。老板罗国明从龙潭到金山来做生意，当中遇到了不少的挫折，但是就靠着客家应景精神，终于创业有成。而在小时候呢，这简朴的番薯全餐他是永远忘不了，所以就创造了番薯绵绵冰。这个口感呢，料多绵密，所以大受欢迎。在金山老街这一家冰店门庭若市，绵绵冰超热卖，口味很多元，一碗接一碗，但很多人都是冲着番薯冰而来。地瓜冰哦，现在只有比你加哦。强调料多实在，因为番薯冰入口即化，又可以吃到香香 QQ 的番薯，所以大受欢迎。就是它有番薯的颗粒，然后有番薯的香味，还蛮特别的。每一口绵绵冰都是绵密又细致，而且真材实料，所以制作过程非常花功夫。老板罗国明精心挑选的番薯是一般的2倍价钱，进口砂糖更是贵上6倍。认真打拼，不怕砸重本，制作过程更是一家5口一手包办。他说：“不假他人之手，才能替品质挂保证。”所以要用来磨砂人爱磨，磨做番薯饼，香啊 ，Q 啊，好吃啊。罗老板是中立龙潭的客家人，刚到金山，人生地不熟，看到金山的特级番薯，想起小时候勤俭的番薯全餐，所以决定动手做做看。没想到就这样打响名号。厨房就像大火炉，热气腾腾。虽然总是做得满头大汗，但他一点都不觉得辛苦，因为再苦的工作他都做过。花了好几年研发，终于让番薯冰有香浓的口感。靠着自己不断研究，让一个门外汉变成了冰品专家。客家人的硬頸嘅精神哦，佢唔可以學到會啊，唔曉那做到曉啊，那拄到困境的時，你是愛拼呀。好冰啊，几冰哦。做了10几年的冰，他最推荐的就是客家番薯跟闽南芋头2种招牌冰，因为2种口味融在一块，就像他在闽南中打拼的过程一样，苦尽甘来，甜在心头。现在他准备研发麻薯口味的绵绵冰，要让好吃的客家食材都能成为冰品主角。10多年的制冰经验，将2倍贵的客家番薯慢慢熬煮，煮进儿时勤俭的回忆，煮进异地打拼的甘苦，再幻化成绵绵冰的甜蜜。金山老街上一口清凉，是一段感动时刻。